个青青涩的女孩，唱着隐形的翅膀，经历了很多的考验。知道这些有形的力量就是在他身边默默无闻，永远陪在他身边的这些力量。你们用着自己的方式来爱我，有些人追随着我这么多年，只要我在哪里，你们就在哪里。有一些人用着自己的方式，也许不会看到他在机场等着我，饭店等着我，但他对我的爱却也没少过。也有一些人涉及到敏感肌，他们听着我的歌，这些歌给他的力量，他希望可以用这些力量去帮助更多的朋友，这也是一种爱。而不管是什么样的爱，你们都是我最有力量的翅膀。这首歌是我跟清风两个人聊天谈心的时候，把我心里的话告诉他。我没什么能回馈给这么多爱我的你们，我只有不断的努力，不断的从我的音乐里面把想要说的话告诉你们。很多话好像难尽，加油！但今天能来到现场，所有的你们，你们的呐喊声，你们叫着我的名字，张韶涵，这些都能让我暂时忘记一切的烦恼。方少涵，歌词这样子写：我曾害怕，所以我懂得你们会沮丧的模样。谁没有害怕的时候？但我想，我们都懂得。在你沮丧的时候，我是你身边最有形的力量。我曾